是雪花一片一片地飘进眼眶，是火花一明一灭地不肯绝望，我勉强自己体谅缘分那像柳絮，一起风就不由分说各自飘荡。思念是最暖的忧伤，像一双停不了，飞不远，在过往游荡。不告而别的你，就算为了我着想，是彼此内心永远会起伏的波浪。你忍痛一次一次的关上了窗，我含泪一步一停地回首凝望。不能爱是人世间最遥远的流放，但不能不爱是最快乐的捆绑。郑总，啊，对了，今天高总刚才来过，他让我把这个交给你。今天温特助他们，小戴。有事吗？没事啊，就是下班了，你汇报一下。哦，我这也没什么事儿了，你下班就回去吧。哎，下班了。这是贴心小天使送来的爱心咖啡呀！谁跟你说是他送的呀？海边，我这看着刘瑞从这儿走到那边去。那刘瑞是我助理，我困了，让他帮我买杯咖啡，不行吗？行，我没说不行。哎，行了，你别八卦了。刚好你来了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。什么事？昨天晚上我看到小暖在吃药，我问他吃的是什么，他说是维生素。今天早上我特意去看了，他明明就是在吃安眠药。又吃安眠药？对呀。哎，这个医生说的很清楚啊，尽量不要吃安眠药。是啊，可我现在又没办法直接去问他，你说怎么办呢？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倒是有个办法，但是你得帮我。什么办法？到底在哪呀？新义上，对呀，我是在这儿啊，没看到你。女人在哪？哇，哎，那么着急跑过来，真让我甚是感动。你到底在哪里？向后。
我姐姐都跟我说了。什么？今天朱令红是不是又在会议上质疑你调了客户的事情？多大点事儿啊，我自己能处理。再说了，你别这么替我担心行不行？让我感觉我特别无能似的。你这个人总是一副不在乎的样子，谁知道你心里真的想什么？我听说过这么一句话：看着对方的眼睛十秒钟，不可以读出对方心里在想什么。怎么样的十日时？哪里学来的新招了？我给我姐打电话，跟她说我讲到你了，你要不要过来？喂，姐，我找到了，我给你发个定位，你过来呗。啊？你走了呀？哦。那好吧，回头见。姐姐最近很忙，活动很多，咱们就不要打扰她，她也不会来的。温大小姐今天穿得很运动啊，要不要陪我跑个步？我哪有穿得很运动啊，穿个板鞋而已。其实我觉得吧，我最近发现这跑步啊，可以让心情愉悦。这个不开心的事呢，就跟汗水一样，这风一吹呢就干了。而且这晚上跑完步睡得也好，一举两得。要不然再试试？但晚上跑步不会太亢奋吧？我觉着应该还好吧，反正跑步也没坏处，试试。哎呦，你看看，你说一个人跑步多无聊啊！作为朋友，你是不是应该陪着我一块儿，礼貌性的陪我？知道了。好，拿着。又干嘛？边听音乐边跑步，一劳永逸。哇，你的音乐也太吵了吧！学会享受一下，来，向后转，跑步，走，一二一，哎，哎。你跑累了就可以一觉到天亮，多好的事情啊！我羡慕你还来不及呢。小暖，你要是偶尔有一天睡不着呢，就来找我聊天，反正我也睡不着。小时候你高兴不高兴都会来找我说，那时候觉得挺烦的，我现在还挺怀念的呢。姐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才过个生日就变老人了？人都说年纪大了才开始怀念过去的事，为什么？这个没良心的家伙竟然说我老啊！不过姐，如果真的觉得很累，就去放个假吧。放假？我哪有那么好的命啊！不过说起来运动啊，哎，刚好啊，我这儿呢，朋友给了我两张健身的卡。给你一张了。你们怎么回事啊？今天一个拉着我跑步，一个给我健身卡。养生啊？当然好了，运动又对睡眠什么都很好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健身卡是有时限的，我又没有时间去。不然你明天帮我去体验一下，看看这个地方适不适合我用中午最宝贵的时间去运动一下呢？嗯，知道了。好，明天帮你去试一下。我去休息。好。
温暖。一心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我刚才跑完步。本来南贤要跟我一起来的，可是他昨天睡得太晚了，我想让他多休息一下。来健身嘛，没有必要总是让他陪着我。其实，你不必一直跟我说这些的，这样会让我觉得你好像很没有安全感。啊？李希。是我的粉丝，来要签名的，有空再聊啊。你为什么要跟着我？依心，我只想看看你。看看我？从小到大，你什么时候关心过我？妈，我们有钱了。你又到处借钱了？我们家欠了人家好多钱，以后你就别借了，妈妈好多了。妈，这钱不是借的，是我刚领到的奖学金。以后会好好努力读书，以后不再让你为钱发愁了。妈，妈，你给妈妈买药钱，你不能拿去换钱。钱，我还给一心，这是一心的奖学金，你不能拿走，我自己出事了，我们做家长的不能够拿。哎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啊，怡心不是我的孩子，从小到大吃谁的，穿的、喝的、上学，哪个不花老子的钱啊？叫叫叫什么叫？走开！我求求你了！那时候是我混蛋，你别过来。是我对不起你和你妈妈，可是我现在都改了。你知道吗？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你是我唯一的女儿。够了。我和妈妈相依为命的时候，你这个唯一的亲人在哪儿？除了喝酒，就是欠钱。你什么时候管过我们两个的死活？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是来要钱的。我，这些钱你拿着，这些钱都给你。以心，你误会了，误解了。拿着这些钱，永远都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哎，以心，你误解了。你不要再纠缠我，我不想让别人知道。我有像你这样的父亲。依稀，你放手！我不是要钱，你误会我了。放手啊！依稀，你怎么了？我
你的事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没事，刚才那个人，他突然过来抓住我的手，我推开他的时候，不小心摔倒了。不用报警吗？没事，他已经走了。那你的手要不要去医院看一下？我看你脚好像也不太方便，我陪你去医院吧。谢谢。事儿啊，手脱臼了，现在已经接好了，没事的。看把你紧张的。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好了，没事。听你姐说你去健身房了呀？怎么样，感觉如何？你在医院啊？怎么了？我没事，我送人家来的。哦，哪家医院啊？我过去接你。哎，不许拒绝啊！吓死我了，我以为你病了呢。我没事。你好。啊，先生，你的药。我们怎么？走吧。好了吗？订了西班牙餐厅，你最喜欢这次多亏了文暖帮我。干嘛？我们改天请他一起吃饭吧，好好谢谢他。不用了。对了，你现在还记得骚扰你那个人长什么样吗？我没看清楚，当时太着急了。今天谢谢你，但以后别演了。没有在演吧？你在战男星面前做那些还有意义吗？我跟他之间根本就没什么，不用再白费心思了。OK， 听你的。那今后不在战男星面前秀恩爱，那什么时候可以跟我回家在父母面前秀恩爱？这是说真的呢，哎，我没跟你开玩笑。爸妈前两天问我了，他说什么时候带你回家吃饭，他们想你了。那正好，我这几天空着，你问他们一下什么时候方便，我过去看他们。随时都行啊。哎，来，我看你这两天脸色不太好。按时吃饭，按时睡觉，注意身体。听见了吗？嗯。来吧。
这两天啊，要好好休息。嗯。嗯。那时间不早，我先走了。南贤，你别走。我害怕。害怕什么呀？怕粉丝骚扰你。我不是跟你说都没事情了吗？你在这儿，至少我可以安心入睡。 我这心里啊，一直都七上八下的，总觉得会有什么事情发生。你是不是还担心白天你跟我说跟着你那个男人的事情？我没看清楚那个人长什么样子啊。<笑>在车里的时候，你不是跟我说过一次了吗？我觉得你最近是不是太焦虑了？ 心里总是胡思乱想的。哎，可能是吧。放轻松一点。嗯。嗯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还挺复古的。哎，这个是影迷送我的礼物。哼，现在这影迷送礼物还挺特别的。 是挺特别的，他们这么用心，我应该把它收起来。我知道，你今天为了陪我耽误了不少时间，真的很谢谢你。应该早一点放你回去休息，可是我实在是舍不得。但是我也不能总是耽误钱宇的总裁啊。好了，你跟我还那么客气。 有什么事打我电话。嗯，小心一点啊。好。一路上小心啊。拜拜。怎么办？南贤已经看到了，他会不会开始怀疑？有这样的爸爸，他会不会看不起我？ 手都旧了，现在已经接上了，没事的，肯定紧张的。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嘿，我真的好想你。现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。 有想哭的心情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嘿，我真的好想你，太多的情绪没适当的表情。 最想说的话，我该从何说起？你是否也像我一样在想你？如果没有你，没有过去，我不会有伤心，但是要如果，还是要爱你。 在哪里？又有什么可惜？反正一切来不及，反正没有了自己。嘿，我。
真的好想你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郑总，你找我，正好我也有事找你。是吗？我找你过来主要是想谢谢你昨天送一心去医院，幸好有你，他才没什么大碍。你客气了，我只是举手之劳罢了。不管换做是谁，我也一样会这么做的。对一个要离职的员工来说，有区别吗？所以说你现在还坚持要辞职？是。这半年的财务分析都已经做好了，原始档案也已经存档了。未来半年的投资计划也在丁小戴那里保管，剩下的部分他会跟未来的总裁助理一起完成。最后，还有这个。钱宇抢了戴正的客户，你替朱林洛打抱不平，所以你一天都不想在这里多待是吗？甚至你把这个东西都要还给我是吗？干脆利落一点，对大家都好。好。能不能我告诉你，本来他们公司那几个核心客户，我想给他们留半块饼，但现在既然你想要离开，那就是说僧面佛面我都不用看了。你跟我回去告诉朱林露还有温柔，就算他们日夜在戴中加班，他们也于事无补。自求多福。我一定替你把话带到。做了就不要后悔，会好的，一定会好的。水晶啊，钻石啊之类的吧。你怎么这么俗气啊？你看看上面的字，我保证你看过之后啊，什么钻石啊水晶的，你就都不喜欢了。温暖的弦，你的弦。
去。看这样子，该温暖还僵着呢。你说你跟一心不是没什么吗？怎么现在动不动就拍到你英雄救美？要么就是从一心家里进出。就算是对温暖的激将吧，你也小心激出个反作用啊。当初一心在我最难熬的时候，他一直陪我走下来。他对我妈又那么照顾，他现在出了事情，我怎么能不管呢？那至于外界怎么看，我从来没有正面承认过，他们爱怎么说怎么说。你是问心无愧了，那温暖会怎么想？我估计在他心里，他根本就不在意。我估计在他心里啊，我就是一个卑鄙的商人。只有朱林路的话，才是值得信任的。哎，你们两个人怎么都不肯退一步呢？哎，小戴，你怎么不吃啊？不好意思，管总，本来说好了今天要给你做菜来的，可是温暖姐要辞职，郑总又不留她，我实在是没有那个心情。事情都已经这么严重了，哎，可惜啊，你说像温暖那样的总助，那是拿着放大镜都找不着。对呀。他今天还居然跟我说，过几天会来一个新的特助。你说，要是来一个不太好相处的，他天天让我加班，给我一堆让我做不完的工作；再或者，他天天凶巴巴的一顿训我，嫌我这儿不好那儿不好。你说真要来这样的，我该怎么办呀？哎呀，不会不会，温暖这不还没走吗？就算温暖真的辞职了，我告诉你啊。以后你在工作上有任何的困难，都可以随时来找我。找你啊？嗯。随时都可以啊。当然。哎，你说，像我这种高智商型的人才，有什么解决不了的？管总，你对我真好。哎呀，那么客气干嘛呀？咱俩谁跟谁啊？你也这么认为啊？当然，哎，你说啊，我们俩隔三差五就出来吃饭，这饭搭子的友谊，吃出来的交情，那可比什么都甜。对了，管总，我最近新学了几个菜，我过几天做给你吃，你要赏脸哦。好啊，那我的位置交给你了。还拿友谊当幌子，自己也害羞了吧？各位，能听我说啊？你们刚才说的那些，光前期准备一年，实验期要半年，这样的实验周期怎么能跟得上市场变化？可是这个设备限制一直在，想要提速跨越这个坎儿非常难。现在设备有问题，你怎么现在才提出来？项目开始之前怎么跟我说设备的问题？设备的问题我们一直在讲。在开会啊？来，坐坐坐。哎，大家都辛苦了。在座诸位呢，都是我们公司研发部的核心。大家在工作过程当中遇到一些什么样的困难，还有问题，可以随时提出来。我呢，会围绕在大家的身边，尽量做好后勤保障工作，请大家放心。陆总，我们刚才在讨论怎么能缩短这个项目的研究周期，现在遇到点问题。项目的研发周期确实是公司的命门啊。别的公司研发新的产品需要一年的时间，而我们需要一年半。那就算我们投放到市场的产品质量再好，等它到了市场上，也是过期的产品了。这样，陆先，你跟大家商量一下，看看有什么好的解决方案。
如果说资金方面需要帮助的话，直接跟温总监说，好吧？好。听到陆总说的，赶快去买设备。好，没问题。谢谢陆总的支持，这个问题一定会很快解决。各位都是业界的精英，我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，在不久的将来，别的公司一定会望尘莫及。我相信一定能做到，要有信心。首先，感谢小陆总，百忙之中来关心我们。不过小陆总啊，话虽然说得好听，但是这个压力可是实实在在落在我们研发部的头上。依我看，从今天起，研发部所有的人都不用下班，不用回家了，天天窝在办公室里加班。嗯，我这个人呢，还是比较公平的啊，有失必有得，付出多少就会得到多少。除了给大家的加班费之外呢，我还决定每半年组织一次旅游。不单单是你们自己啊，还可以带着家人，带着朋友。你们的家人就是我的家人，我会代表戴中好好照顾他们。希望大家不要有后顾之忧，好好努力啊。好。好，开会。刚才说了关于设备的问题。顾林路，什么意思啊？我帮你鼓舞一下士气有什么问题啊？什么什么意思？我看这分明是想收买人心。哎，有你这样随便跟他们承诺许愿，他们一个个都会打了鸡血似的跟着你。以后我说话还有什么威信啊？哎，威信这东西呢，不是别人给的，是自己立下的。这再说了，他们都是我员工啊，听我这总经理的话没有任何问题，是不是 ？OK。哦，对了，这中间呢？其实还包括你，你喂，嘿，你听到我的声音是不是感觉心情特别的好？我在上班，怎么了？哎呀，我知道你是劳模，所以我想犒劳一下你，请你吃大餐，怎么样？今天晚上我真的，哎，我也是受人之托嘛。再说了，你也答应过他们呀。伯父伯母。对啊。效率也太好了吧。你要是不去的话，他们肯定笑话我，说我请不动你。我妈一大早就去海鲜市场了。我真怀疑了，看她那个兴冲冲的样子，真不知道谁是她亲生的。嗯。好吧，那我去吧。行，那我晚上过来接你。嗯，拜拜。好嘞，拜拜。哎，总监，这是您上午第三杯咖啡了，怎么昨天晚上没睡好啊？你有事儿吗？啊，没事儿，就想告诉你，喝黑咖啡伤胃，我给你加点奶。我不是跟你已经说清楚了吗？你这是又要干什么？我是您助理啊，我当然得为您生活着想了。你的确是我的助理，但你不是我的生活助理。哎，总监，您手机忘拿了。你好，推销买房，不用谢谢。总监。你还说什么年龄差异大有代沟？这不手机铃声也这么有童趣吗？这事跟你有关系吗？是没关系，就是觉得太巧了。刘瑞，你故意的吧？没有，我无意的。总监，你不觉得我们喜好很一致吗？我是不是来早了？小陆总，小陆总，哎，
跟他的脸上那么像？不行，我得换了。我在做上个季度的财务分析，没事的话，你晚点再说。我有事儿，有非常重要的事跟你说。是这样的，你光喝这个黑咖啡啊，它容易伤胃，我给你加点奶。哎，你有意思吗你？哎呀呵，现在倒是干脆利落、雷厉风行了，刚才可不是这样。不是你有事说事，没事走人啊，忙着呢。真是看不懂现在市场了，女下属竟然对老板是这个态度。你那个助理，他好像……哎，你别乱想啊，我们俩什么关系都没有。哦，那是你的想法吧？我觉得他应该不是这么想的。我实话跟你说吧。现在真不知道拿他怎么办。有什么没办法的呀？该怎么办就怎么办。你怎么那么胆小啊？拿出你工作上的劲头，勇敢的冲啊！哪冲啊？你还好意思说我？那你对小暖呢？你倒是冲啊！我这不是正在尝试勇敢的冲吗？我约了小暖今天去我们家吃饭。如果说有后续发展的话，你给我不通信啊。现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，眼睛干干的，有想哭的心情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嘿，我真的好想你，太多的情绪没适当的表情，最想说的话我该从何说起，你是否也像我一样在想你。如果没有你没有过去，我不会有伤心，但是要如果还是要爱你。如果没有你我在哪里，又有什么可惜，反正一切来不及，反正没有了自己。嘿，我真的好想你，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，你是否也像我一样在想你。